云霄飞车一次5分钟，惊险刺激。那你经历过30分钟上下乱窜的高空飞机吗？1985年8月12号，正值日本的盂兰盆节前夕。盂兰盆节为农历7月15，俗称中元节、鬼节。此时的东京羽田机场熙熙攘攘，数以百万计的日本民众要返乡祭祖。晚上6点12分，日航123号航班从羽田机场起飞，预计54分钟后到达400公里外的大阪伊丹机场，机型为波音747。机上搭载509名乘客和15名机组人员，共524人，其中外籍乘客21人。机长高滨雅治49岁，是日航资深训练机长，也是航运部门指导教官，总共飞行时间超过12000小时。副机长39岁，飞行时间3900多小时，即将升级为机长。为进行机长升格的训练，当天由副机长佐佐木佑坐在机长的位置操作飞机。飞行工程师福田是引擎部门的教官，总飞行时间超过9800小时。这趟飞机主要由副机长驾驶，机长负责无线电通讯以及监督和指导副机长。令人没有想到的是，一次再平常不过的短途旅行，竟成为他们的不归之途。起飞12分钟后，飞机很快爬升至7300米的高度。因为飞机还未爬升进入平流层，所以安全指示灯尚未熄灭。但这时有一位乘客提出要去洗手间，空乘打给驾驶舱的工程师进行询问，得到了飞行工程师的允许。乘客刚站起身，突然客舱内发出一声巨大的爆炸声，并窜出气流，客舱内的压力急剧下降。与此同时，机身开始剧烈地摇晃起来，机舱内瞬间沉浸在一片尖叫声中。这时，飞机的应急系统自动反应，乘客位置上方的氧气面罩自动脱落，空乘人员急忙提醒乘客如何吸氧，并收好位置前面的小桌板。而驾驶舱的机组人员同时也听到了爆炸声，并发现客舱失压。机长的第一判断是起落架的舱门炸开，随即迅速向地面空管发送代码7700。这里普及一下，航空代码7700是国际民航通用术语，是表示当前的飞机遇到紧急情况，如机械故障、机上人员突发疾病等。随后飞机开始渐渐不听使唤，机组人员赶紧检查驾驶舱的仪表盘，但看不出个所以然。此时飞机处于7300米的高空，时速540公里。机长向东京空管请求掉头返回羽田机场，空管表示同意。可是很快，空管发现飞机并没有转弯180度返航，反而离羽田机场越来越远。空管急忙提醒日航123号航班航线错误，但奇怪的是，此时的机长并没有做出答复，不知是太过专注于处理飞机的突发状况，还是过于紧张，亦或氧气不足导致人体反应变慢。原来事后发现的飞机黑匣子上的录音显示，此时的机组人员已经发现飞机的液压系统已经全部失灵，而飞机的起落架、减速板都需要借助液压系统进行操作，这意味着客机的大部分部件已经失灵。机组人员只能集中全部的注意力控制已经失控的飞机，他们根本无暇顾及，也没来得及回复空管。随后失控的飞机在高空中忽上忽下，一次就是1000多米。而这边客舱内的部分乘客顿时感觉命不久矣，开始写起了遗书，有的还拿相机拍下了当时客舱内的情景。乘客们为自己及身边的孩子戴上氧气罩，并系好安全带。但是客舱内的空气已经开始变得稀薄，乘客大口大口地呼吸着氧气。此时，地面空管也发现了123号航班的飞行路线飘忽不定，怀疑飞机失控，建议机长改飞名古屋，因为名古屋就在飞机航线正前方128公里处，距离近还不需要转弯，特别有利于失控飞机的紧急迫降。但是这个提议遭到机长的拒绝，因为123号班机属于波音747，体型较大，但是名古屋机场是小型机场，跑道较短，因此机长判断羽田机场更适合这架巨无霸客机进行紧急迫降。这时飞机距离之前发出意外爆炸声已经过去了5分钟，客舱内空气越发稀薄，乘客的氧气面罩中的氧气即将耗尽。若飞机继续在高空中飘来飘去，乘客很快就会呼吸困难，失去意识。空姐急忙打电话把客舱情况告知飞行工程师，并说明刚刚的爆炸发生在飞机的尾部，并且飞机货舱已经崩塌。工程师赶忙将这一情况告知机长。事到如今，无论决定在哪个机场紧急迫降，最关键的是下降飞机高度，首先保证机舱有足够的氧气。但奇怪的是，工程师建议飞行员佩戴氧气面罩，虽然得到了2人的同意，但不知是因为紧张、慌乱还是缺氧，他们始终没有佩戴氧气面罩。不久，日航123号航班失控的消息立即在东京传开，日本电视台暂停常规节目，改播123号航班的现场直播。有目击者称，他曾看到这架运行飘忽不定的客机飞过头顶，然后摇摇晃晃地消失在夜空中。与此同时，失控的飞机在机组人员的努力下，虽然一路曲折的都在调整飞机姿态，但好险始终保持在空中。
此时飞机逐渐接近东京北郊的美国横田空军基地，一名美国空管监听到东京空管的对话，表示愿意提供飞机跑道供飞机迫降，但疲于应付飞机失控的机组人员，并未做出回应。机长想尽各种办法稳定飞机，一门心思想让失控的飞机重新掌控起来。最后他发现可以利用油门控制飞机加速和减速，若在飞机俯冲时前推油门就能加速，让飞机扬起机头就能停止俯冲；若在爬升时回拉油门减速，机头就会向下开始俯冲。这虽然和正常驾驶的操作不尽相同，但至少已经找到耐让飞机渐渐平稳的规律，飞机就不会再上下乱窜。紧接着，他们发现，如果增加飞机左侧引擎的推力，就能让飞机缓慢右转朝向东京的方向；如果利用电力放下起落架，就可以降低飞行速度，从而让机身更加稳定。但没想到放下起落架时，破坏了左侧引擎，从而破坏了其提供的方向控制，飞机再次脱离飞行员的掌控。在接近日本最高峰富士山时，飞机受到风的影响，又突然右转，进行了骇人的俯冲，以每分钟900米的速度下降，远超正常下降速度的2倍。而此时已经是飞机爆炸异响后第22分钟，飞机已经下降了3000多米。虽然这时日航123号航班的四周氧气充足，但是群山环绕，对低空飞行的飞行来说极具威胁。飞机正以每分钟5500米的速度急速下降，机长这时急忙向空管报告，飞机已经失去控制，即将要撞山。而机长也在进行着最后的努力，面对迎面而来的群山，机长为了让飞机尽可能的爬升高度，只能引擎全开，并请求空管指引前往羽田机场的航线。但无论机长他怎么操控，飞机还是不受控制的往西北方向前进，反而离羽田机场和横田空军基地越来越远。最后时刻，日航123号航班一路云霄飞车般的疯狂飞行，急速地进行着俯冲和颠簸。空乘在客舱内也是想尽办法来安抚乘客。524个人的生命此时已经危在旦夕。地面人员时刻准备飞机紧急迫降后的救援，空管急忙讨论着问题的解决方案，设法安全引导123号航班。但是种种的努力之后，在飞机爆炸异响后的第32分钟，日航123号航班从空管雷达的屏幕上永远消失，空管再也没有等到任何回复。当晚，日航123号航班最终在群马县附近的高天原山坠毁。日本自卫队派出的直升机找到了坠毁地点，300平方米的范围内约有10处起火，烟雾很大，能见度极差，现场看起来没有生还者的迹象，并且由于山体陡峭，加上不愿意冒险夜间降落，直升机最后决定返航。也正是如此，错过了最佳的黄金救援时间。与此同时，各路地面救援队正从四面八方赶往现场，但由于他们认为不可能有人生还，便在坠基地68公里外的村庄住了一宿。第二天早上，也就是坠机事故发生后的第14个小时，日本自卫队的救援人员才赶到现场。而此时，灾难现场令人揪心，只见飞机残骸和遇难者遗体散落在山坡，到处都是遇难者用尽生命的最后一口气书写下来的遗书，还有夹杂在飞机金属碎片中扭曲的遗骸。不可思议的是，经过搜救，有4名女性乘客幸免于难，她们都坐在飞机的尾部，撞击地面的力道相比飞机前段小得很多，所以她们才得逃过一劫。随后4人被紧急送往医院接受治疗。123号航班是人类空难历史上单机死亡人数最多的事件，这次空难事故总共导致飞机上520人死亡。现如今，在当年坠机地点所在的群马县设立了纪念碑，以悼念空难中不幸遇难的乘客。在此，愿逝者安息。生活是美好的，大家照顾好自己。我们下期再见。